今天是雨水来到的地方呢，是提案。雨水呢，其实就是象征着春天的渐暖，所以呢，也开始降雨了。种子要能够发芽，就需要有好的空间、好的环境，能够有阳光、充足的空气，还有雨水，才有办法呢，让整个种子好好的长大。所以今天来到这地方，就是提供了非常好的环境，让很多的摊商还有很多的品牌可以一起进驻，这里就是提案。那我们欢迎我们的创办人 Parson， 还有他的外婆婆婆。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是 Parson， 我是翠，您翠香婆婆。知道婆婆其实原本不是厨师，哎，对，婆婆原本其实就是美发师，现在的工作是主厨，为什么？这是疫情关系啦，因为英国时间也到了，应该做的事情了。就什么时候转职的？几岁？几岁？七十岁转的。七十岁转职，对，从美发师对变成对。对就是主厨开始，这是很突然的，因为它改变太快了，来不及。那时候转换的过程有没有什么挑战？对婆婆来说，没有，完全没有挑战，无缝接轨啊！挑战的是我，苦主是右边这位，对对对，挑战的是我。可以说一下那时候挑战是什么？就是要让婆婆从家庭的家庭主菜，然后变成开始针对对外的这样子的做菜方式，其实是有很大的不同。那出餐的速度啊，到出餐的品质，都是婆婆要慢慢学习这样子。对，因为要兼顾速度，兼顾品质，其实就是对于主厨来讲，他包含到现在其实都还是在学习。所以他说没有，但其实他自己其实一直都在突破。挑战来了。就冲吧，这样来单子来了就做吧。对，所以婆婆没有什么太多的感觉到太多的困难，就是一直调整。对，也没有怨言吗？没有怨言？没有，不会。他说我是很高兴做的。会累吗？不会累。不会累？明明就会。累是真的大爆料。这个月才累。Parson 原本不是在台湾，有一段时间是在国外旅行，是带着一把剪刀。是。对，那为什么会回来？我婆婆他们那时候经营的店，然后就发现就是债务发现蛮多的。大概多少？可以透露吗？就是买一个房的钱这样子，早期在标会。一直飙到之前，然后后来就是有人跑掉，他一样继续飙，就是付的应该是就差不多了，但是从来没有人就是根深蒂固，然后追根究底。我就觉得就是旅游啊，让我学习到很多。那第一件事情就是一定要找出原因，毅然决然回来台湾，对啊，就而且突然间回来，毅然决然回来台湾，然后毅然决然疫情就爆发。也出不去台湾了，想逃也逃不了了。司机已到。我有听说，原本 Parson 是有想要在国外开店，店面啊，然后资金啊，甚至就是甚至计划书啊，全部都有了，就是营运的方式都有了，还是毅然决然的决定回来，就是因为看到视讯的时候看到外婆的脸色，我发现那个跟我认识的外婆有点不太一样，所以我觉得别人家的婆婆。对，好像是对，是别人家的婆婆，不是我家的，所以我就要第一步就想说，哦，这确认到底是什么原因。那在第二步就是哦，好，承认这个事情。那第三步就是想要怎么解决，是我想的这三部曲这样。三部曲解决三部曲。其实，在疫情的时候，其实也觉得其实也没有时间去想该怎么做，就是。就是做就对了。对对对对。当时的婆婆的美发店，我跟婆一起做的，跟妹妹一起做的，一起做的美发店，然后接起来就做了一大串的改造。是，那时候啊，其实还没有改造，是我回来才改造，就是他们那时候只是两个人做一些熟客嘛，对，都是几十年的客人。婆婆现在还会帮人家剪吗？还有一些老顾客，有的时候会有客人兼职设计师，放假的时候客人安排好了，对，就会电话来说，婆婆，我哪天要来剪头发，说婆婆你什么时候休息，我要谈。他就是斜杠老人家，七十几岁现在。
75。75岁斜杠，主厨家，发型师，发型师，还有修指甲。对啊。还有修指甲，之前还在帮客人做身体，厉害了！大家75岁还可以做成这样，不简单。两个一起工作以后，觉得有没有什么有趣或印象深刻的故事？身体不好的时候，就会互相，就是我扛你，你扛我这样。我呢，他说他脚不舒服啊，那也不舒服啊，那就是载他上下班，载他去买菜，然后去挑菜这样子。互补，互补啊，对对，互相照顾，就是、成为他的脚，然后成为我的那个头脑的治疗师，治疗师，对对对。出国前跟回来一起这样工作，有没有什么不一样感觉？冲劲更强，冲劲更强，婆婆带给你的吗？压力带给我的，是压力，做必对必须做，因为。睁开眼就钱就开始哒哒哒哒，其实睡觉的时候也是钱一直在算，所以数学真的很重要，就是奉劝大家就是小时候学好数学，对，学好数学，对，还有英文，数学你算得好，就是所有的都是一切都是成本，到了开店最重要就是成本嘛，那利润嘛，对，那你要抓得很刚好，那你的生活才会很刚好，对对对，以前这个都是婆婆他们扛起来的。对, 对，就是以前就是大家就随性，随性就是我去计算，你用你的，我用我的，最后就变成哦，我帮你出，你帮我出，那也不知道自己出了多少，也不记得多少，那从来没有记录。那现在严格记录，就是他帮人买菜，买一斤多少钱，那都要去记下来。那婆婆呢？你觉得跟阿孙一起工作有什么样的感觉？都很好了，都很好。对，婆婆不可以只讲好话哦，真的。都一切都是做得很好，已经收买你怎么收买他的？用爱收买。那你看他从小长大到现在，你觉得你有什么样的感受？感受蛮深的，因为他扛了太多了。是最疼爱的一个，因为刚出生就你从第一天到现在，到现在对，就是婆婆带大，因为我。他出生的时候，我刚好在夏威夷。哦，是我的天！被发现喽！我在夏威夷，马上冲回来。阿公说：“你孙子要生，你还要出国？”我说：“没关系，有医生照顾，没有问题。”是真的不是第一天、啊。应该是从医院抱回来，从医院的带回家以后，然后一个礼拜。带回家以后，就是从那时候开始一直带大。对，88秒这样子。可以偷偷问婆婆吗？他神有没有变？没有变，没有变。对啊，他一直都是这样，一直都是这样。在婆婆心里，对，都一样，都一样。永远是最最疼爱的那个阿。对对对对，金孙，金孙，号称金孙，今天穿黄色的配色。金孙亮。其实一起工作之下，两个人也是互为雨水，就互相灌溉，互相成长，滋润彼此的生活，然后让生活更加的就是美满。对对。對谢谢婆婆，待会婆婆就要来帮我们做那个很好吃的节庆料理了，请大家期待一下。甜心日子来到了提案，要来跟大家分享的节庆料理是什么呢？看看桌上这两杯，一个白的，一个黑的，是麻油跟豆浆。你知道这两个搭在一起会变成什么吗？赶快请我们的婆婆跟 Pastor 跟我们介绍一下今天的节庆料理。今天的料理是这样子，是麻油豆浆汤。麻油豆浆汤。对，麻油加豆浆。对，它是年底才有的。麻油是刚做好的，又是自己姐姐她姑姑她们自己种自己做的，所以很新鲜。疫情很严重嘛，大家都是吃药吃的心都是，但是身体比较寒，来针对这个疫情，大家保暖身体，比较健康这样子。我才想说这样做。有人说春天就是要祛湿，是，所以这道料理也有点祛湿的效果。对对对对，在雨水这个节气来跟我们分享这道料理，没错。那可以帮我们介绍有哪些食材吗？这食材是。我们麻油嘛，麻油下去爆，姜切好，麻油跟菇下去爆，跟那个鲜猪跟那个豆包下去爆好，爆好，然后我们再加水下去煮开，煮开以后，我们加一点
一点点黑糖下去，煮熟的时候，我们要把豆浆放进去，海苔放进去就 OK， 这样子。哦，哎，算简单。还要起餐的时候，我们家九层塔就放在杯子里面的碗里面，这样就直接可以喝了。对，我那时候在看那道料理的时候。看起来就是一咬起来超级丰盛的，就是里面有菇，就是刚刚看到这个杏鲍菇，然后豆包在那个汤里非常像蛋，就是很像蛋花汤，然后一咬起来就是很丰盛的感觉。对对对，整个料理其实很简单，用的食材其实应该都是大家家里就有的，就可以很简单就可以做成。对对是。对，然后听说婆婆很厉害。没有啊，婆婆的那个料理的菜品啊，在那个 FB 跟 IG， 就是你们的粉丝专页的时候，很常就出现推出新的料理耶。啊，对。怎么想到的？也没有什么想到，因为有时候阿孙吃东西有个特别，说如果他要吃的东西有特别做比较好吃一点的，所以我们要趁对，有时候就是有什么食材，有什么食材我就做啊。那他就说，哎，我这菜好像很好吃，可以做料理。我说啊 ，OK， 我们来做，我们就来。像红香拌面也是一样啊。红香拌面就是一开始的招牌菜，对不对？对对对，一开始的招牌菜，他就是用姜黄去做爆香的面。啊，荷花这就是圣诞节荷花面也是啊，阿华拌面，我是阿华拌面，嫩豆腐那个都给他吃，他说哎、欸、婆婆这个很好吃哦，他说我们来做一碗那个荷花面好不好？所以婆婆想料理都是很就是很及时的，对对，很及时。那你这个试菜员也很措手不及的，很措手不及，张开嘴我做他吃就对了啦。对，所以其实通常这个菜品在研发过程没有花很多时间，但是呢都是很临时的出现，对对，然后交给试菜员 Parson 来试吃。反而是像我一直想要请外婆出冬天的菜单的时候，就一直出不来。为什么？这个不是就很、就是冬天接春天？对，但是我们是到冬天才研发，而不是冬天前研发，跟人家外面餐厅不太一样、就是、对对对，就是一定要及时发挥。想要去做的话，想不出我要做什么菜哦，就不能硬性规定，要有当季的那种感觉，婆婆才会有。对，婆婆才能就是接到，就是哦 OK 好可以上菜。对对对对，连线突然来的灵感，然后就马上做出来，看看 Parson 吃完以后有没有认证。对，认证以后就会写在黑板上。对对 对， 對，就是纳入历史这样。Parson 应该就是从小吃婆婆的料理长大的哦。对，没错。吃外面会不习惯吗？懂得放宽心。没，再怎么吃还是没有婆婆煮的好吃。对对，味道不同。因为 Parson 从小到大就是带便当，对不对？对啊对啊对。然后都是婆婆的厨艺，所以班上同学不会说哦你吃素了吃得很不太好 OK， 反而是哦你怎么这么厉害，你的便当是被人家抢光，是就是会被同学就会像打开来会发光一样。同学十二点是期待我的便当，不是期待他们自己的便当。好想要请那个后制上特效，便当发光发光。因为婆婆她每次做她不希望我吃隔夜饭，所以她就会早上起来。我都一大早就起来，当天做啊、哦、我都早上起来做。那婆婆你那时候都几点起来？她几点上课我就，他起来穿衣服的时候就你就做做一个便当是很简单的。他每天还都不一样。对哦，菜都几乎都现在的就是提案里的菜有跟以前就是带便当的时候有类似的吗？还是都是另外新出的？都新出的就都是新出的。我他没有在记他做了什么。做了就忘了。做了就忘了。做了就忘了。就是他每次研发新菜哦，这记笔记就很痛苦。我说哦，这就加一点啊，那个也加一点啊，那个也加一点。就是这个都加一点、但是没有人知道到底多少点。然后也不知道该怎么测量。所以我们就要尽可能就是要么就是一个汤匙还是一个大汤匙，不然完全很难复制。食材也会有一点点不同，食材有点不同，然后婆婆的就是爱心也不同，然后给你的爱都不一样。每天都多一点，这个少一点，那个多一点。对对对，今天糖多一点。对对 对， 对， 对，每天都爱多一点，吃的就很舒服。对，其实有人说，就是来到提案很像回到家。我觉得是啊，就毕竟三代同堂嘛，真的是同堂在这边。三代还有舅舅，然后一起就是进一间店，就有各种的，就
就是酸甜苦辣都可以听得到吃得到的。看得出来应该很开心，有没有不开心的事情过？一定会有啊，就是因为每个人做事的手法不一样，然后炒菜的顺序也不一样，所以就会觉得哎，你怎么就这样，我怎么做这样，就是十二点过了就睡觉，起来就忘记了。我也是这样，事情过了就算了，就没了。如果有人会觉得太多，有人会觉得太少，哦，然后就觉得啊，这样很不错啊。哎，有人会跳出来当和事佬吗？没有，和事佬就是时间，时间冲走一切，所以就让他过去就对了。对对对，就是菜做完就没事了。就客人的笑容有差吗？没有差，没有差，一样的啦。反正我们吃起来吃不出来哪里不一样，吃不出来。热爱就是爱，还是偶尔会收到就是客人的反应，然后我们就会就是一样再继续的改进。毕竟是三代，所以三代喜欢的口味是不一样的。对对对对，就是像我喜欢就是麻油稍微少一点、清淡一点的年轻版。那舅舅呢，可能就喜欢1:1。那外婆可能就喜欢麻油味重一点，对对对，2:1之类的，所以就是三代不同，然后我们要把它汇合在一起，其实本身就是有点挑战。来提案的客人都会是各个年龄层都有，哦，对，因为我们的黑板，我们的设计的就是各种食材，就有给年轻人吃的，给中年人，给到老年人吃的。有些是比较嫩、比较好吞的，因为婆婆说哦，那个阿嬷牙齿不好，所以她都不好咬，所以要怎么做怎么做。但事实上是她自己的牙齿不好。哎呀，我看到你年纪比较大的，我就想说呢，她菜就要软一点点，她年轻人是要脆脆的嘛。哦，对啊，还有客制化哦。对对对。那我以后要打扮成那个老人家进来，这样我才你就直接说就可以了，这样我才会知道那个比较软的。对，直接说就可以了，要嫩一点。有的客人会说了，对，所以难怪很多就是留下来的就是回头客，对不对？对，然后他们就会觉得就是像你说的感觉很像家，因为就是哦，然后你不喜欢这个，然后那我不要放，我放别的给你。常客就说你要吃什么啊？随便婆婆做什么我要吃什么就好了，无菜单就变成这样，对对对，哦，好棒哦！所以来到提案酒回到家的感觉。对，在很多 vegan 餐厅都会使用豆浆、燕麦奶这些植物奶来取代牛奶，做成各种饮品跟料理。而这些最夯的植物奶究竟有哪些营养价值呢？快到 Podcast 搜寻多用心，一起听新日子的营养小课程吧。放弃国外要开店这件事，然后来台湾接手，原本是老店翻新，对，2019年的时候翻新，没错，2021年的时候搬到现在这里的地址，对，孤岭街的地方，是，然后呢是开了提案，对对对，为什么会想要开一间复合式的餐厅？外婆她就是一直跟我讲说她，很喜欢煮菜给大家吃，就反应很好，那反应很好之后，我就想说，那其实剪头发跟我用的东西也不错，所以也不太有什么味道。那我想说，那为什么不能结合在一起呢？然后我在国外的时候也看到了很多复合式的店家，所以其实是可以完成的。那我找到很多范例，那我相信我有信心就可以做到。所以其实就是想要把婆婆的专长是也融入在你的就是你们新的这样子的一间店。没错没错。除了有复合式的这样子餐厅加上美发之外，对，就是你们有非常多的品牌合作，是，尤其是最主要的是七皮面包，是，原本是朋友，我们在大概2012年的时候，2013年的时候参加一个素食展的路，然后认识的，对，那直到后面就越来越熟悉，然后就想说，哎，那我有一个想法，那我听听看，然后就一拍即合。但是你第一次开店，是，有没有什么挑战？其实挑战也蛮多啦，因为很多事情是第一次，然后而且无法掌握，像是食材啊，像是建材啊，都要去一些去计算，甚至去设计。就是因为我们装潢都是自己做的，装潢啊，或所有的装潢吗？对，装潢跟水，那有电有请师傅来做，但是我们也是在旁边协作这样子，基本上90%都自己做。柜子啊，吧台啊，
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对，那些木头的全部都是，没错，都是。那植物呢？植物也是，也是我们自己绑自己包，然后自己去设计说哦怎么摆，水怎么流，全部都是真的植物，全部都真的植物。花了多长时间？建材方面，如果装潢方面，大概就两个月而已。两个月。对的。那我也不是这方面专长，所以就碰到很多老板啊，各种的，跟他们讲洗脸，就是老板会，因为他会知道你就是新来，所以他会可能价钱他讲的会比较、高啊，或者是你要去找一些真相。那你怎么知道他比较高？就要多问几家，然后多跑，然后去跟老板先聊别的，再聊再聊回来，就是学习到一些不一样的谈判方式。是，然后就我跟我舅舅，因为舅舅有经验，他就带着我做，边骂边做这样，那边学。其实 Parson 在店里面用了很多的产品，非常要求，是，对，为什么，有哪些的要求？其实最主要的重点就是我们想要友善环境跟友善动物。那因为我本身是素食者，那是严格素食者，包含我旅行的时候也是，就是要求每一餐都是要严格素食，所以我回来我开的店也是一样，包含我们的发品到我的用料，然后到各式的食材的选择，都是在开店前把它彻底的研究一番，包含是各个英文的原材料，比如说像 grisling 就甘油，然后就细分，就说哦有植物性的甘油或者是动物性的甘油，那植物性的甘油是从大豆油啊植物油去做萃取，那动物性的那可能就是从哺乳类动物身上去萃取，去做脂肪的萃取，那其实都是一些很残忍。那后来去了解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就发现哦，一发不可收拾，全部都要改掉。如果可以的话，那是越环保越好。像是瓶子都可以回收啊，像是我们这边建材啊，有大概50%是二手跟再制的，就是连装潢的建材都是。也是。对对对，因为我们不希望就是把一个东西完全破坏，而是想办法就是再把它修复，然后再利用。那让这个地球可以永续，因为我希望就是可以人类可以达到共生的一个方式才是我们的解决之道，因为各个环境各个生物各个地方都有适合的东西，只是你需要去找到，包含健康也是，就找到平衡。 对，那我其实我也有看到就是 Parson 他的那个设计师总是有那个工作台，对，也是自己做的，独一无二，也是用废材去做的，大家去搭建，那想办法越做越坚强，那越做越实用，像是高度啊就不太需要弯腰啊，那也比较不太容易倒啊，这样子。整个店里面所有用的东西非常的注重友善环境，对，绿色建筑，对，然后也有很就是尊重生命，没错，一定要的，爱惜动物这样子。对，再来聊聊就是我们这个提案外面有个空间，是让有更多的品牌能够进驻，是因为我觉得我不是最好的哦，你觉得我觉得外面有很多，网络上有很多太好了，就是鬼斧般的手艺，那我希望他们可以来到店里面去做更多的分享，那我们也用很低的价钱去吸引他们，透露一下，大概就是300块一天而已，所以很划算。那我希望各个厂商，只要是尊重生命的，你都可以来我们店里面，那去跟大家分享。那我们也会透过宣传方式，就是协助宣传。那我希望就是达到，我相信共好，就是说你好我也好，那我们可以达到更好，而不是说我不好，所以我要把你拖下水，这不是这样，因为我觉得。人们在互害的生活其实是会越来越差，但是如果互利的生活，其实大家是越来越好，一直往前，而且那个能量是很强的。就是像近期有一些很多的素食的市集，那为什么他们可以越做越好？我觉得就是因为他们的能量。那我也希望就是我可以把一些吸引他们的好的带过来，然后让更多的来这边的消费者可以分享。在找摊商的时候，就招商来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困难？找摊商其实最大的困难是别人不知道我们，别人不知道我们，对，还不够多人知道，还不够多人知道，所以还在努力中啊。其实来了之后，他发现很温馨，就是说都可以做到这样子。是来的店大概有什么样的种类？有好几种有像甜点啊、主食啊，甚至也有饰品、饮料店都有。对，就各种都可以，各种都可以，只要你是尊重生命，都可以来，都可以来。对，欢迎大家一起来到提案。是的。
提案的名字本身也是一个很有特色的店。对对对，为什么？原本是叫手地手势手势题，对，但我想说哦，那把它变得有趣一点，就是口地题，然后岸边的岸这样子，然后就会很多人想说哦，两岸猿声啼不住这样子，这种名字就是让人很有意境的，而不是很死板板的那种文字。提案是想要呼叫更多人一起来的感觉吗？就是、没错，像是鸟叫声啊，然后来这边靠岸的一个感觉。所以其实呢，来到提案最主要就是希望可以有更多的人一起来把这样子的一个好的理念发扬光大。其实这个呢也跟我们的雨水节气非常的有关，就是希望有一个环境让它好好的生长之外，提供它足够的雨水，互相滋润，互相成长，互相一起更好，就像刚刚说的要共好。那我们今天就非常谢谢 Parson 还有刚刚的婆婆，谢谢。那今天呢新日子就到这边就要结束了，欢迎喜欢我们的朋友可以订阅我们，然后按下小铃铛，然后记得要去我们的 Podcast 收听完整版哦，一定要哦。我们下次见，拜拜。